我刚来到鹅场，紧赶慢赶还是没赶到小鸡喂鹅，已经喂上了，小鹅都已经吃上了。听着雷声打的，马上就要来雨了，小鹅也吃的差不多了，我们把这料丛给它收一下子。突然下雨了，要把这些鹅赶紧给它赶回去。完了，刚才我看那里边还有。雨下大了，下大了，赶紧把池塘的这个鹅给它赶回来。给。看鹅儿，看。回去喽。回去。哎，怎么进山了呢？烦，赶紧回去。小吉去赶池塘里边的鹅了，啊，这河里边还有。不好撵呀，他们看到水都不愿意出来。下大了，走了，给他往那里边撵吧。没有买铁丝网呀，今天窗户没有整来。再给他撵到这个大棚里边，进。今天我以为您整点铁丝呢。小吉从池塘里赶回来一波。哎，他俩怎么还对头了呢？过来。哇！下午的时候这天还憋着呢，完了到现在你看下了多大。这雨啊，到晚上应该都不会停了。去！我叔跟我姨在包饺子，完今天晚上吃，角瓜馅的饺子。老弟，你上那啥？上看，你这不就弄那啥了吗？完了，我们搞定。羊还没回去。下雨，它不就该自己回来了吗？你下大，它自己能回来；要不下大，它就不回来。